人来人往，你到底有？无分离。虽然是无分，但是真有心。明静，感恩不尽。我只是一个机缘救你，你何必把我说做啥？你是安怎安尼甲我看？素不相瞒，阮人的形体真像我一个亲人。 叫做小青。小青，那安尼，伊即阵人去倒位下咧？我即摆嘛毋知影伊人是生抑是死。他叔公，伊即摆来当活咧，伫我面头前，我要。你会安怎？你是毋是有啥物话要对伊讲？我已经无啥物话通好讲啊。 无论是一个出家食菜人，早就看看感情这款代志。你真是一个这么绝情的人，敢讲你唔知影，小静会对你付出偌济感情，你就是你出家，就用斩断所有的一切。 心思欲断，死定定，独掌心顶过无间。你这是去躲避？阴阳就是将来发生所有代志，拢甲你无关系。我甲你讲，你永远无法躲避，你良心上的自责。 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你咧讲话，咱遐尼像小青咧？敢讲你就是小青是毋？我毋是小青，小青已经死，我是无分人。我毋相信，小青已经死啊，迄是无可能的。敢讲，你还阁会去关心小青？ 你唔通袂记，伊当是一个出家食材人。法师，伊若在你的面前出现，你阁用对伊安怎？我要。阿弥陀佛，无分钱，你也唔通责备别人啦。这一切拢是缘分啦。缘分，你常常久久。 讲是缘分，哪咧？为什么小青的缘分就这么悲苦咧？缘分就是因果循环啦，种什么树得什么果。假使讲我若是迄个小青，我一定会勇敢来面对现实。你是讲？命是注定的。 也毋过，运势会用个改。假使小青若是来面对现实，我听着伊的运会怎来改变，我听着。我将来若是拄着小青，我一定甲伊遮话转达互伊听。小等下，你是要去倒位咧？我嘛毋知影。 天下这么多开阔，却无我良心之地。对了，你应该找一个较安全的所在离开。等案件若平反了后，恁再阁出。是甚么人会来替阮平反？这你唔免烦恼。等代志较平静了后，我会通知你。无见，伊那遐尼啊成小青。 不过小青都袂晓武功啊！无个，你也莫管遐尔济啦。无分人都讲了无唔对，咱先来撇者，先倒来去碧石峰才过来拍算吼。哇！较想啊，讲阿恁遮饭摊，较想阿饭摊挂车链的啊！我要气死我，等一个无人，恁都无法度甲我抓断啊！
啊，你去那边厝等来看我，等来找我啊！少爷，卖生气啦，这届吼是有人暗中在帮助呢，无我阿吉啦吼，早就将伊两个给抓回来了呢。讲是较简单，无啊，我唔是啊，是啥安尼好大胆，甲提供照胆，甲劫走这个杀人通缉犯无连哦啊！啊，都我安尼向阳看去哦，伊是好兵的啦。不过吼，我看伊的动作，应该是一个查某的呢。查某的，是一个查某。嗯，一个查某。老总官，现在，不，柯公子，我问你。这个女主有可能是小青无？真的好可能啦！这是小青自细啊，阿妈有会武功，哪有开来一边救两个人嘞？你讲是真简单，其实你即马讲我拢听袂落。听好啦，不管安怎啦，日后啊，若阁出现，我著截杀不论，哈！是讲老总管啦，我也问你，小青即马人伫底啊？伫厝内啊。我来这嘛无知啊，无会知哈。好，你即马回去，好好个准备一下。甲伊讲，骗伊到明仔载吼，来去西郊的山神庙，讲伯夫人伫咧等，准备要甲伊会面。到时阵，这，柯公子啊，你就代言小青啊，已经是入恁柯家的，算个是恁柯家的人咧。这是什么代志哦？你得多多包涵，啊，误会哦，甲讲清楚就好啊嘛。你放心，只要伊也回来就好，一切代志啊，哈，听我的吩咐，听我的交代，安尼我什么代志都无搁计较。是。是讲你也忝啊，较早休困。是。好。好。啊，无我过时。辛苦吼，辛苦。少爷，为怎样都要等到山神庙才来下手呢？好，讲啊你慢，嘴手就拍干了。哼，你当作老家伊头脑外巧，我比他厉害啦。对啊。哼，我甲你讲，你即马即时啊，传一挂人马，跟踪着老家，听好，袂当甲我死较惨。而且老小青啊，无论如何。死活不论，爱搞掠断，死！小青啊，啊死查某囡仔鬼啊，啊咪走倒去，啊无看人。哎呦，死查某囡仔鬼，要出来嘛化解一下嘞，遐王阿出来，敢若卖些毛病鬼，要惊死人。阿弟啊。你是在害我做失望？无，你讲啥？你是什么意思啊？阿爹，我一直叫死，你会把金库的钥匙交给无良兄，想袂到你会一再出卖伊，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安尼做？无良兄，伊是你的外甥啊！我来讲，你木莲呐，伊起码根本就无法度娶你，你想看嘛？第一，伊是出家啊；第二呢？伊即嘛是杀人犯呢，你知无？阿弟啊，我已经甲你讲过，无良表兄伊毋是杀人犯，杀人的凶手是柯碧通，敢讲你还袂明白是？哼，对，哎呦，这饭会使乌白吃，话袂用乌白讲啦。人柯公主什么身份啊？伊哪可能是杀人犯呢？这块玉佩，就是证据。是郭碧通去杀人的时阵落去现场。干嘛呢？当然嘛是真实。阿弟，郭碧通，伊即阵一直找人追杀我，就是为着要把这块玉佩摕倒转去，你知无？小青，来，叫慧芬教化，我摕来交柯公主，化消一切误会，哎，代志就结束了。阿弟，这件代志永远都无法度结束。郭碧通伊是啥物款的人？刚刚你还袂明白。伊有可能为着杀人灭口，到尾也将你害死，你知无？迄无可能啦！你听阿爹话，叫陪教化吼。我无可能教化你。你教化？小姐，听阿爹话，要陪我去教化，要若无？要若无安怎？
要哪无？你也要将我抬死死？好，王妃我饲你这么大汉，你今讲话对我这款态度，你五句话少。林铁才讲了无唔对，还无连变遐相亲的人，竟然也是我阿爹。阿爹，你的动作无像我这查囡。小蛋，好，你敢这绝情？你别走用的，玉佩交来。我那是唔，我来用手的。哎呀，哎呦，好，小姐，你还武功，想干你？我知，原来木人就是你救走的。我救走的又是谁？阿爹，本来像你这款的，我应该将你抬死，用布甲人下罪。但是，阿爹，我希望你会当好好家己反省。小心！我的自强自立嘛，做人你。康德涛，老小青，我今仔是安尼做，是因为你对我无情。卖怪我对你无好，康德涛，你这畜生，你敢是人？老小青，本来这件代志咱能好好谈，咱朋友做袂成无代，变成仇人咯啊！只要你乖乖将你这条腿交出，我听讲马上放掉无咧啊！你唔通就是我也相信你，你一再害木莲表现，我都唔相信，这世界上无天理。啥？天理哦？你也知啦，在这个地上我可也不通，都是天理。既然那是安，我就替天行道。老小姐，你也知哦，这个镜头一直抹了七十遍，今仔算过你目光改善。相信你以往懂的，柯老师拜托，唔通啦！你阿三哥都无效啦，阿姨啦，快点！一条了，赶紧！快！快！快！这回！加油！哎呀！对呀！你怎样子啊？公子，你手下留情啦！我保证，一定回心转意啊！回心转意，老总管啦，到这时阵，你该关心吧？哎，歹势啊，关心你家己啦！公子。你讲这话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老庄官，你也知影这玉佩代志哦。啊？控住，那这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收这笔，绝对袂讲出来的。哦，其实啊，老庄官，你也知呢，我嘛唔惊你讲出去呢。死人是永远无机会讲话。你这样。我做鬼啊！阿妹。老李，长官，主意未歹，因为趁我逼你啦，我可别当作无可能可以。啊！是安怎？哪样呢？起来，起来！
什么代志？恁遐咧，大家人咧，都甲当作西歪着啊！啊，拄只吼，小心伫遐昏去啦！嗯，我都叫人家拖转去咧。哎，啊，迄方一阵大风来啦，啊，毋知什么代志啦。哎呀，哦，经过。啊，小心即摆人咧。啊，都伫伊。啊，是啊啦，拄只都明伫遐咧，公主。伫遐。阿杰啦，你我毋是无了解。你讲小青人伫遮，啊，小青人明明都无伫遮，你搁想要骗我啊？哼！啊嘿，啊人嘞，我拄只叫你好好甲顾的，啊，即摆人走你倒去啊？吼，害我招公主为我才甲罢。对啦，你真厉害啊！公主，你搁会晓定时关下时，低头关饭机哦。你搁真厉害哦，讲甲恁遮，恁遮饭桶。不是我少爷爱讲你，你实在是有影生鸡两个无，百鸡屎一大堆，迄实在是明明要气死我，气死我呢！老小青，敢踏在你面地，就安尼走心？你即摆是伫讲啥？哼，你替文公疗伤，不但增加伊的功力，而且你家己的法力嘛会渐渐失去。我相信这点，你应该比啥物人搁较清楚。只要我若欢喜，啥物人都管袂着。我是袂当管，也毋过你毋通袂记得，咱离开魔界时。师父是安怎交代？我会来救老小青，是要借伊动怒之心，去破无缘的罗汉团体。无唔对，也唔过，你即马想法变。公主为什么意思？你虽然靠牢老小青的一份，也唔过，你对伊所做，已经无参像以前的作风啊。我唔知你伫讲啥物。你唔免搁再闪避，师兄，你的感情是袂当瞒骗过我的。坦白讲，你是毋是爱着伊啊？点伊？我听后壁讲。我敢有后壁讲？你心肝内家己有数，你唔通骗。咱无家的人。是袂当甲凡间的人谈情说爱，这点我真了解，无需你甲我提醒。何况老小青一旦若是成为某家的一份子，到时阵，到时阵，你就会当甲伊做伙，是毋？我绝对袂当让伊变成某家的人。站起来！小青交到破无赖的罗汉金体，我才不相信。我火凤凰伫个魔界是甚么款的地位？凭我的力，就会当拄着无赖？无唔对，要拄着无赖是义无反顾。但是无赖的罗汉金体若是无破，就算坠落阴间，对代志嘛是无啥帮助。好，我马上去找。师妹。你这么冲动做代志，一定会破坏大事。我再讲，你妈已经捌试过，结果也不是失败倒来。好，假使我若一届搁再失败，我家己倒去向师父请罪。师妹，师妹。唉，刚刚师妹讲的，拢是真实。将你变好。
这个你。